竟带着黑蛇进城，这可是中荣国最忌讳的东西了。哎，又是你，姑娘，还记得我呀？上次就是你抢我扇子，我自然记得你。上次你让我颜面丢尽，我就是在梦里面也能恨得醒过来。幸好今天又让我见到你。你想做什么？怎么着？你干什么？我让大家看一看，你这里面到底是什么东西！大家快来看一看，这妖女又来了。那日，她伙同另一个妖女，抢走了我祖师爷的宝物。我为了城中百姓，一直未曾离开，就是想有朝一日揭开这妖女的真实面目，还大家一个真相。这姑娘可真倒霉啊，算是被你给盯上了啊！前几天你抢她扇子不说，还被路见不平的美人儿教训了一番，怎么着？失心疯了？又来闹腾了？别怪老道不告诉你们这篮子里边是什么东西，这里边可是最邪之物——黑蛇。黑妖怪呀！怎么着？怕了吧？你这道士上次就骗了我，你说是黑蛇，你以为我们会信啊？对呀，你若不信，我就揭开这个破布，让你看看。它只是一只小蛇，不会害人的。姑娘，听你这意思，篮子里真的有黑蛇啊？不错，但它并不是什么邪物。真有邪物啊！不要！嘿嘿，我祖师爷的捆妖绳今天终于用上了。真的有黑蛇！真有啊！真有啊！欺人太甚了！殿下息怒，你看看篮子里是什么？是龙。他带黑蛇进是神龙啊！神龙，是神龙啊！真的是神龙！神龙！不可能！不可能！你不是黑蛇吗？这世间也只有你把我当作蛇来看。可你变这么大，我以后怎么养你啊？如今现出真身，必会被天公知晓。你且耐心等我几日。姑娘，这黑龙救过我与孙儿的命，婆婆没有什么好报答的。姑娘可否来家中吃顿便饭？不必了，婆婆，你的救命恩人是他，不是我。姑娘，
方才是我们冤枉了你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！姑娘，你一定要留下来啊！留下来，让我们弥补一下啊！不必了，太晚回去，天色就该暗了。哎，姑娘，你可不能如此就走了呀！是啊，姑娘，你这样走，我们会很愧疚的。姑娘，你留下吧，姑娘，你留下吧，姑娘，别走啊！刚才冤枉人家姑娘了。你方才说，是我大哥杀了二哥的生母。不错，此话是我亲耳听离镜所说，不会有错。大皇子当初失踪，难道公主就没有怀疑过？没有，我从未怀疑过我二哥。公主倘若不信，可与我去异界极寒之域，一看便知真相。没有二哥的兵符，谁都不可能接近那里的。不错，所以要公主殿下先偷出兵符，我们才有可能救出大皇子。偷？殿下，大皇子的性命就在你手中，偷又何妨？养了你这么久，都不知道你是一条小黑龙。既然是一条龙，你就去你该去的地方吧。不知太子殿下找小仙所为何事？前几日我向你提到玉清昆仑扇的事，你可还记得？记得。殿下不是说这扇子在一个凡人手里吗？不错，但我去凡间查看一番，发现那扇子又消失无踪了。你可能查到它的下落。但凡是天族的法器，与我们这些神仙是一样的，都不曾在典籍里出现。不过殿下若真是对这凡人有兴趣，小仙倒是可以为殿下翻看翻看这凡人的韵簿。不必了，本君不需要知道他的经历。是小仙多事了。说到这个，我倒是想让你去凡间帮我办点事。殿下，请说。太子殿下，下去吧。是。在这宫里，就你最喜欢凶我。天君已定了日子封你做侧妃，你不该再来这里。可我想，最后再侍奉你一次，不行吗？从你1万岁开始，我就日日陪着你读书，晨课晚课我都陪着你。你就不能成全我一次吗？退下。素锦，你可想好了？若是你不退下，我换人来见你如此模样，在我殿中，你就算有1000万个理由，也做不了天妃了。你威胁我？我大
少年华，若不是为了你，又怎会嫁给天君？你是说你要和那个女子在一处？不错。你小子也有今天，知道女人是什么了？并不像三叔想的那样。她对我而言，就像是曾经丢了的什么东西，经历了千千万万，终于找寻到了。三叔，你可明白我说的是什么？当然明白。说了这么多，用3个字就够了。什么？动情了。与其说是动情，不如说是报恩吧。报恩？就你被赤炎金泥兽弄了那么点小伤，也值得你说报恩2个字啊？哎呀，不用不好意思啊。照你的话说，你们俩就是有缘呐。而且你在凡间和他同床共枕了几个月，虽然在天上也就几个时辰吧，不过也算是破天荒了。你往回想想，你活了几万年，多少宴席，多少女仙想与你多说一句话，你可曾给过机会？所以，若非动情，又怎么可能与他同床呢？好了，别再争了，情呢，动就动了，咱们继续说。说什么？你把三叔找来，不就是想问我，怎么样才可以让他喜欢你吗？不错。不过这凡间女子嘛，我倒是没接触过。有句话说得好，自古美女爱俊郎，没有哪个妙龄女子不喜欢俏郎君的。你走到她面前一站，对她笑一个，保证她骨头都酥了。不屑用美男计啊？好，那换个别的。自古美人爱英雄，你去那山上放个妖怪，出来吓吓他，吓得他魂不守舍的时候，你就提着清明剑英姿飒爽地冲出去把那妖怪给打死。于是你就成了他的救命恩人，他无以回报，只能以身相许喽。所以当初三叔就是以这种方式骗程昱对你以身相许的。程昱和我在3万年前就缘尽了，那是前尘往事了。还以你好好提他干嘛？继续说你的，这法子行不行啊？这法子行不通，三叔。前几日我在他面前现出真身，他竟然一点都不害怕。她并非一般的女子。哎，美人计你又瞧不上，英雄计又行不通。哎，那不如反过来，用个苦肉计怎么样？三叔，喜欢这个？唯独这个还勉强能用。多谢三叔。哎，三叔提醒你一句，你给那个俊吉山做个仙帐，将它层层罩起来，避开天上的耳目，否则你一天族太子住在东荒，迟早有一天会被人发现的。三叔放心吧，我上来之前已经做好仙帐了。哎，我还没说完呢。长这么帅，选什么苦肉计啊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哎呀，你说你得罪谁不好，非要得罪太子殿下。太子殿下说了，像你这种人，好好承办承办。这人恨我，障眼法。行。你这运步我看了，坏事不少干啊。阳寿嘛，哟，阳寿就到今年。我大老远跑了一趟，得给你写点什么才好呢？本来还想着快要到冬天了，给你挖一个蛇洞，让你好过冬。谁知道黑龙飞天了。
我也就不用操这个心了。走吧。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啊，好多血！完了完了，这些草药是给翠鸟还有小黑蛇用的，也不知道人能不能用。你不要动，不要动！你刚刚流了好多血，你没事吧？姑娘不必担心，只是小伤而已。你还小伤？你一直都在流血，你在这待一下，我药马上就弄好了。你等我一下。我还没帮你清理伤口呢，等我一下。你方便自己脱衣服吗？不必劳烦姑娘。好了好了，我帮你吧。我帮你擦一下，有点疼，你忍着点儿。疼吗？我去帮你换一盆水吧。莫非我做的太过分了？他怎么哭成这样？我去给你请个大夫好吗？我还是帮你去找个大夫吧，这些药只能用来医小动物。我看你这伤口这么深，我怕……
你的伤好了？伤竟全好了。怎么可能呢？可是刚刚……素闻东荒俊极山有奇草，是疗伤圣药。莫非姑娘给我用的就是这奇草？我草药是随便采来的，我也不知道它是不是奇草。那，你可还有内伤？姑娘说的对，内伤很重。为何会伤得如此重？是有仇家寻仇吗？路遇妖怪，就缠斗了一番。妖怪？这里有妖怪吗？姑娘不知这山上有很多妖怪。我在此住了数月，从未见过什么妖怪。那妖……你这么难受，还是别说话了，先躺下吧。也好，多谢姑娘。我去帮你弄点吃的。好。我在山下用一筐枇杷，只换了很少的米，也没什么菜。辛苦姑娘了。来。好。看你这样子，还是我喂你吃吧。不敢劳烦姑娘。没事儿，反正我平时也经常照看一些受伤的飞禽走兽，不麻烦的。姑娘果然心善。这山上只有我一个人在居住，镇子又远，与其说是收留他们，不如说是让他们陪我。否则只有我一个人，实在是太孤单了。我看你伤得这么重，不如你先留在这休养吧。反正我换的米应该够你吃上几日。多谢姑娘。你的呢？我今天煮的粥好像不够多，你要是没吃饱的话，我再去帮你找些果子来吧。姑娘，姑娘是在下的救命恩人，可否告诉我你的名字？我没有名字。没有名字？我既无名字，也无家人，就自己一个人住在这山上，也没有朋友。既然如此，我送你一个，可好？你送我？姑娘穿得如此素雅，素素两字，与你很配。素素，素素，好，那我就叫素素。谢谢你送我名字，我去帮你找果子吃。姑娘，不想知道我的名字吗？哦，我倒是忘记问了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夜华。夜华是哪两个字啊？哎，你能写给我看吗？我知道了。
时你怎设想这一海情茫茫，还故作不痛不痒不坚强，都是假象。怎么了？哎，我是不是碰到你的伤口了？无妨。那就好，快走。出什么事了？我就是想烧点东西给你吃。你烧点东西会有如此浓烟？一向都是这样的呀。我来这里之前，你是如何生活的？因为我吃东西并不挑剔，饿了就找些果子吃，万一能猎到一些小兽的话，就把它们烤熟了吃。幸好你还知道要烤熟，不能吃生肉。我不能吃生肉的，一吃就会肚子疼。但是我以前养过一条小黑蛇，它就很喜欢吃生肉，每天都要吃好多，很是难养。很难养吗？你没养过蛇吧？自然不知道养蛇的艰辛。我那条小黑蛇十分的娇气，它每天都要跟我一起睡，而且我为了怕它冷，还帮它要来一床棉被呢。素素，你可知道蛇不需要睡床，也不需要盖棉被的。真的吗？真的。那可能是我那条蛇与众不同吧，所以后来它真的变成一条大黑龙了。大概有茅草屋那么大，然后飞走了，就再也没回来。好了，不与你说那负心蛇了。屋子里应该还有一些果子你可以吃的，我去帮你采一些草药回来。素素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受了这么重的伤，还走了这么远的路，你没事吗？我没事，我见你迟迟不归，我就来寻你了。我是迷路了。迷路了？我上次进来这林子，
足足走了7、8日才走出去。7、8日，能迷路迷成这样，也算是本事了。我知道你想笑话我，没关系，你不用忍着，你笑吧。我对不聪明的人一向是很宽容的。你本就受了伤，又走了这么远的路，怕是没力气再走回去了吧？本来呢，我只想给你采点草药就回去的，结果自己反倒是迷了路。我这种人，看来只适合养养小动物。难怪我那只小黑龙，它走了以后，都没再回来看过我。它应该是很嫌弃我吧？你很想他？或许他是不得不离开的。龙是上古神族，出现在凡间，大多是为了降妖伏魔。也因为他是神族，并不能长久留在凡间，否则会影响凡人的命数，惹出麻烦。是吗？啊，我想起来了，上次我的小黑龙飞走的时候，城中的百姓好像确实说，他降服了赤焰金泥兽。对，金泥兽。你怎么知道？看来咱们今夜怕是要在此处住上一晚了。你弄个火堆，我给你讲讲。好，你等我。你继续说吧。累不累？不累。你讲的故事呢，是没有茶楼的人讲的动听，但是至少没有人说过。这赤焰金泥兽在10年前来到了东荒俊极山，便令此山下的中荣国10年大旱，1000年焦土，举国子民颠沛流离。真的这么厉害吗？到了第10个年头上，这金泥兽越发猖狂，竟看上了国君的妻，并将她掳回了洞中。然后呢？染指了。哦，你看你这个人，我都还没不好意思，你怎么就脸红了？那你就继续说吧，把故事说完。然后这金泥兽就被你养的那条小黑龙给降服了。然后呢？然后，那黑龙虽然打败了金泥兽，却也受了点小伤。然后，就遇到了你。
金甲，一杆银枪耍的是滴水不漏。正在这时，只听得嗖嗖嗖3声冷箭射向他的面门，这英雄一个鹞子翻身，翻上了房脊。说时迟，那时快，这英雄一个狸猫向云端，他消失在那夜色之中。墨渊上神，本君乃天族太子叶华。义军离境，见过太子殿下。你就是义军离境。请殿下原谅我方才的失礼。太子殿下和当年的墨渊上神实在是太像了。无妨。义军可知，此处乃是天族的禁地。赤炎金尼兽危害中荣国10年，被本君斩杀之后，此处就被天族划为禁地了。殿下抱歉，离境不知此事，擅闯了禁地。卷积山荒无人烟，义军不必再寻了。殿下可知我为何而来？你手中的玉清昆仑扇，乃是昆仑虚之物。义军寻的人，可是司音上仙。殿下可知司音的下落？本君只知，司音上仙在7万年前大战之后，已随墨渊上神归隐了。此事错综复杂，离境至今都还未相信。告辞。慢着。殿下还有何事吩咐？玉清昆仑扇乃昆仑虚之物，理应归还天族。告辞。哎，怎么办呀？好，好，我来，我来。本来米就不多，又浪费了。没关系，待我伤好了，我想办法去弄些吃的。嗯，你再不养好伤，我就要陪你一起饿死了。
么睡在床上？你睡到半夜都会自己爬上来，我身受重伤，自然拦不住你。那也是我要抱着你的。不错。不要动。我有碰到你的伤口吗？你睡着了？小殿下，嘘，小殿下做什么？修剪桃枝，插瓶用啊。好有兴致。我听说青丘的折颜上神种了10里桃林，看来小殿下是没赏够，跑到太晨宫里捡上桃枝了。你就别再取笑我了。自打我进入太晨宫以来，就连帝君的影子我都没有见着，整日被人使唤来使唤去的，我都忘了自己来太晨宫是干什么的。帝君就在太晨宫内，只是鲜少外出。为什么？难道他被天宫的人排挤啊？小殿下好会讲笑话。你可知道这天宫中的人是怎么评价帝君的吗？如何评价他？不理俗事，远离红尘，除却关乎这四海八荒太平大事，从不给任何人的面子，是个只适合挂在墙上的神仙。他真的是如此之人吗？正是，所以小殿下这恩，报不报也没什么大碍，帝君他老人家也不会介意这种小事。报恩是一定要的，尤其是救命之恩。随小殿下高兴。不如这样，小殿下要报恩就得见着帝君，你捡上几枝桃枝，我拿到帝君面前好好的夸赞一番，让你有个当面答谢的机会，如何？可如果帝君乍一看我出现在太晨宫内，会不会怪罪于我？哎，小殿下为了报恩，都已经愿意屈尊做一个婢女了，帝君怕是只会感动，不会对你降罪吧？也对，我从小从未这样侍奉过他人，而且这次是为了报恩，帝君一定会体谅我的。小殿下，快点刺桃花吧。还是星君你对我好。啊，摘哪一枝好呢？这桃花不错呀。不错，这都是帝君宫里新来的宫娥会挑啊。宫娥？还是新来的。怎么，三殿下可有兴趣见一见？见啊！小仙这就去请。奴婢见过帝君。见过三殿下。站起来，让我瞧瞧。三殿下想瞧什么？三殿下是天族有名的花花公子，当然是要看你的脸蛋儿了。
对，我就是要看看你的脸，是否和司命说的一般，让他神魂颠倒。没有，小仙没说过，是吧，司命星君？是三殿下说的是。程昱见过帝君。你们今日可是说好的，要在我这书房里唱一出戏？啊，帝君，此话是什么意思啊？你懂吗？不懂。三殿下懂吗？我是真没懂。你呀，怎么如此的不争气？见了帝君，也不拿出你青丘帝姬的架势来，竟然如此低眉顺眼。哎，真是愁死人了。那还不是让元君你给搅黄了？我好不容易才想到个法子，能把小殿下带到帝君面前。你认识他？啊？你也认识他？啊？那这位宫娥的真实身份是？青丘白凤九。原来是青丘的小殿下。你的这身打扮，在帝君这宫里，这是？报恩，报答他。别说，让我猜猜，是不是报答救命之恩啊？三殿下怎么知道的？经验之谈。经验。前几日，有人看上一个女子，我传授了她不少法子，从英雄救美到美人计，最后她选择了假意被救，随后报恩。这报恩嘛，尤其是救命之恩，总是要花些时日的，一来二去，感情不就出来了？哦，原来如此。三殿下英明。不是，我真的是来报恩的。帝君他真的救过我的命。小殿下有所不知啊，帝君活了这几十万年，想要以报恩为借口接近他的女人，没有10000，也有9900喽。可我真的是来报恩的。帝君他真的救过我的命啊。帝君还有一个名声，就是不爱插手管闲事，所以小殿下口中说的这个救命之恩难以让人信服。三殿下，你别冤枉我，我真的是来报恩的。哎，他们都知道，我真的。好了，好，那我就问你一句，你是否对帝君有那种意思？司命，你是怎么认识这小殿下的？真有意思。帝君这次算是有理说不清了，明明是好心，却反倒招惹一朵自己都没弄明白情是怎么回事的小桃花。我和小殿下的缘分呢，说来话就长了。哎，不过小殿下能入太晨宫，程昱倒是帮了不少忙啊。啊，你和他无亲无故趟这浑水做什么呀？路见不平，不可以吗？路见不平是这么用的吗？我就是见不得女娃娃痴心一片，我就是想帮她，不可以吗？可以，开心就好。司命，这男人最惹不起的就是曾经的女人，只要恩爱过，哪怕缘尽了，都得一辈子让着她，否则他就觉得你不是个东西。啊，是，小仙受教。
这是最后一点米了。耶华，说吧。是这样的，你看我自己住在这山上，没有问题，养一些小动物还可以，但养活你一个大活人，真的有点困难。这些米是我用摘了半个月的果子换来的，没几日就吃干净了。现在家里真的没有粮食了。没有存粮的确是个问题。如今已是深秋，过冬会是个难题。不是过冬的问题。那是什么？我看你身上的伤也好的差不多了，是不是也该离开了？你要我离开？我不是赶你走的意思，只是我虽然救了你，但我养活不了你。你救了我，我自然应该留下来报答你。不用报答，我救你的时候也没想着你要怎么报答我。你想不想与我做不做是两回事。我不是个忘恩负义的人，不管你收还是不收，这个恩我是必须要报的。可是，我真的什么都不缺。你可以慢慢的想。你若真的要报答我，不如以身相许。因为我在这山上生活，什么都不缺，就是没有人陪伴，太寂寞了。所以，你若真的要报恩，不如就以身相许，来给我做个伴。当然，若你不答应，也是理所应当的。毕竟我只是救你回来，也没做什么，算不得多大的恩。好。好。我答应你。以身相许。我本以为你会考虑个2、3日，你这么快答应，什么都没准备呢？准备什么？你既答应以身相许，那我们是不是也应该对着东荒大泽拜个天地，发个誓言，结为夫妻，不能相弃？虽然我没有父母，但若连这一步都省了，是不是不太好？你要成亲？我想成亲。我从未与人拜过天地。我也是。那我们一切从简吧，形式并不重要。一切从简。那我们接下来做什么？买东西。买东西？这屋里除了你那大红喜被之外，我们还得添些其他的物件。那不是喜被。
娘娘心中明明装的是太子殿下，却为何亲自请旨做天妃？况且，这天君年事已高，早已无力恩宠后宫。在那么多的天妃里，娘娘你是最年轻的一个，却也是最无权的一个。你看看，昨日才下的旨，今日便要仓促搬过去了。除了这一身喜服，这宫里还哪有什么喜庆的感觉？你不懂。如何不懂？奴婢自小就是伺候娘娘的。天君无力恩宠后宫，才是我想要的。娘娘，你好端端的一个人，难道嫁过去就要独守空房吗？这不正好？娘娘，娘娘，你有什么话，能不能告诉奴婢呀？新奴虽地位低，可是却一辈子都心向着你。你心里的话，不能说与我听，还能说与谁呢？你连个父母兄弟都没有。看一看，都需要什么？光天化日的，我是玉皇大帝的女婿。失心疯了！走吧。失心疯了！啊！看那个人，新鲜的水果。疯了吧？什么来着？这是？哎，我说，哎，你们知道那个道士为什么疯吗？为什么呀？我跟你讲，这道士他有老婆啊。早年走散了，前几日忽然回来了，而且还带了一个孩子。他刚带孩子去认过祖宗。哎呦，这个时候啊，这孩子的亲生父亲过来了，找到了这个老道士，一顿棒揍，把孩子带走了，还把他这辈子攒下来的银票、禁书都给偷走了。这下那可真是失心疯了。哎呦，不过几日没见，唱得比戏里还精彩。怎么，你认识那道士？是个恶人。得罪过你？他曾为难过我2次，看起来已经是遭了报应了，就不必再提了。你还有什么要买的吗？你还需要添置什么吗？你已经把你唯一的玉佩都卖了，只换了这么点东西，难道还要把你这把铁剑也卖了吗？小二，去水。好嘞。我让你跟我成亲，又不是让你给我添置什么。不过话说回来，夜华，我只有那间草屋，你就跟我成亲了？你真的不是骗婚的吗？让我以身相许的人可是你，后悔了？放心吧，我不嫌弃你。不过你就这么跟我成亲了，你怎么跟家里人交代啊？还是他们也不在了？日后的事，日后再说吧。看看吧，来点这个。好。还有这个。好嘞。姑娘，拿好。阿姨。这衣服这么好看，只穿1日，岂不白白浪费了？你若是喜欢，穿上1整年也无人管你。
夜华，若你跟我相处时间长了，发现我们性子不合适该怎么办？我们现在这样，会不会太仓促了？你也没带我见过你的父母，如果你的父母知道你在外面擅自娶妻了，可会不高兴呢？还有，我忘记问你，你是否有婚约在身？在镇上，我看到像你这般年纪的男子，都已经娶妻生子了。你是否有婚约？素素，我家中的情况很复杂，实在一言难尽。不过你只要记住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的妻。我既娶了你，就不会负你。好，我信你。这个要你夫君亲自签开的。我不知道说什么。我说什么，你就跟着我说什么。嗯。我觉得有点心慌。没事儿，不就是拜天地吗？好了，来吧。我夜华在这东荒大泽，请四海八荒诸神见证，自今日起，与素素结为夫妻，生生世世倾心相待，无论祸福，永不相弃。我素素今日在这东荒大泽，请四海八荒诸神见证，与夜华结为夫妻，生生世世倾心相待，无论祸福，永不相弃。我们既已成了亲，有些话我便要说在前面。你说。我们既已对东荒大泽立了誓，是生生世世要成为夫妻的，你便生生世世不能对不起我。我这个人一向爱恨分明，眼里容不得沙子。你若负了我，你便如何？
你若负了我，那些誓言便不算数了。我会弃了你，永不相见。我若负了你，你便弃我，那岂不是正好成全了我吗？我并未与你玩笑。素素，闭上眼睛。遇见你的眉眼，如清风明月，在似曾相识的凡世间。我绝不负你。